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陈华编程社区视频教程，我是陈华。那在上节课当中呢，我们自己创建了一个控制器，然后咱们通过路由的方式呢，顺利的访问到了咱们控制器里面的一个指定的方法。好，那咱们先回到浏览器来看一下上节课的一个效果。那我们的域名是 yi.hd， 然后咱们是配置的一个路由叫做 home 下面 index， 对吧？那就是这个页面。好，咱们回车，发现这边132对吧？那这个是咱们输出的一点字符串。好，我们回到代码当中。那我们现在这个控制器里边，这个方法是输出的一个字符串。那比如说咱们现在有一个数组是吧？咱们定一个 date， 它是一个数组。比如说里边来一个 name 吧 ，name，name 是后动网 ，OK，那这个年龄对吧？来个年龄 age，那是后动网是从09年开始的是吧？那到现在是7年，那咱们就是7 ，OK， 好，这个分号不对是吧？好，逗号。那我们现在想打印出这样一个 date， 那咱们直接用 echo 这个 date 肯定不行的，对吧？那这个内容呢出不来，对吧？咱们刷新，发现这边错了是吧？他说这个数组啊，咱们使用的这个字符串的方式去输出它，这个肯定是不行的。那咱们输出数组的方式呢，就是用两种是吧？第一种是 print 2，那咱们先用 print 2date 来打印一下 ，OK， 好，我们来刷新一下，我们现在能看到这个数组是吧？但是咱们说这个数组这样排列的不太好看，那咱们在前面呢再输出一个这个 pre 是吧 ？pre 就是这个原样输出。好，我们来刷新一下，我们发现现在就是一个数组的结构了，对吧？那如果我们在项目当中碰到需要输出这个 date 里面数据来看一下的话，我们首先要 echo 一下这一个，然后在 print 2打印这个多少 date 对吧？那这个就比较麻烦了。咱们想能不能自己定一个全局的函数，比如说 p 函数是吧？那咱们 p 函数直接打印出这个 date， 那这样呢咱们就省事了是吧？咱们在这边直接调试呢就方便很多。那咱们现在就是想去做一个全局的 p 函数，就是咱们的一个工具函数。那咱们这个工具函数引入方式有很多，有些人呢喜欢把它使用命名空间的方式加载，但是我们这里定义这个全局的 p 函数啊是为了方便，对吧？我们就是不想写这么多东西，所以咱们就不用命名空间的方式加载了，对吧？命名空间的方式加载了，那上面还得加一堆东西，那这个就达不到咱们的一个目的了。好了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直接在这个 y 根 model 下面来新建一个文件夹，叫做 helper 是吧 ？helper 那就是工具 ，OK， 好 helper。好，我们新建一个文件夹之后呢，里边咱们再新建一个 PHP 文件，叫做 function 吧。咱们这里边全是工具函数是吧 ？function function 对吧 ？function OK。好 ，function 里面 PHP 有了这个文件之后呢，那咱们把这一块内容呢给它 Ctrl X 剪掉，然后到这边来，那咱们把这个先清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来定一个函数 function， 然后咱们定一个 p 函数对吧 ？p 函数来一个$v2， 好，那这里面呢，咱们直接先输出一个 pre 对吧？然后再输出，然后在 print 2打印里边的内容。那这个内容呢，咱们不是 date 了对吧？咱们直接把这个 v2 参数给它拿过来，好放进去。那有了这个函数之后呢，咱们就能够在这里面使用 p 函数了对吧？但是呢，我们这个函数这个文件，还在 helper 这个文件夹里边，咱们没有加载到项目当中来对吧？也就是说咱们在这里根本是用不了的。我们来刷新一下，试一下，刷新，肯定报错了对吧？还是找不到这个 p 函数。OK， 那我们就想办法把这个function这个函数引到咱们项目当中来。那引入的方式呢，咱们在这里呢就找到这个入口文件这里，入口文件这里呢，我们看到它加载了很多文件对吧？那咱们这里是一个自定义的这个文件，咱们也直接在这里 require 进来，对吧 ？require 进来，好 ，Ctrl C 一个 ，Ctrl V 进来，也是在当前目录的上一级目录，然后咱们是 helper 是吧 ？helper helper， 里边的 function 函数是吧 ？function PHP，OK， 多了一个，好，去掉。我们再来刷新一下啊，刷新 ，OK， 那现在我们就看到这个数组跟咱们当前用 print 2打印的效果是一样的。好，那这一个呢是在我们比较干净的一个控制器和方法里边去调用这个 p 函数是吧？那我们回到首页里边来，回到首页里边，
首页里面现在有很多内容的，对吧？比如说咱们在首页里面，比如说我们在这个 index 方法里边需要去调试这样一个数据，那我们也把这个数组给它拿过来 ，Ctrl C 过来 ，Ctrl C 过来，然后咱们把它粘到这里。OK， 那我们要在这里打印这个多少 data， 对吧？好，我们来刷新一下啊，刷新。我们发现现在这个页面呢，它就乱了，对吧？我们来右键呢查看一下，它确实有一个数组文件，但是这个 PRE 这个标签呢，它影响了咱们整个页面的一个效果，对吧？那这个就有点乱了。好，所以说咱们这个 P 函数呢，我们得先把它处理一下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这边有个 PRE 开头，对吧？那咱们呢加上一个结尾，看能不能稍微好一点，斜杠 PRE， 对吧 ？OK， 好，先把它回一下，我们来刷新一下啊，刷新。这个确实好一点的，对吧？但是这一块内容呢，也被这个黑色条子压到下边了，对吧？那这个也不是很明显。所以说咱们这个不明显的原因呢，就是咱们最好能在下面加上一个带，是吧？加上一个把它关闭掉，咱们来刷新一下啊。现在就很干净的，对吧？但是我们在很多情况下是需要看到这一个数组的输出结果，以及下面的这个内容，然后咱们做一定的对比。那这个直接在这里带掉呢，也不太合适，咱们先把它去掉。所以说我们再定义一个这个跟 P 函数类似的这样一个函数呢，供咱们去自由的选择，是吧？那咱们先把这个 P 函数呢给它复制一个下来，好。那咱们再用 P 函数肯定不行了，是吧？那咱们就用 Narva 里边的一个写法，就是 dd 这个函数，对吧 ？dd 这个函数，好。那我们说这个 dd 函数呢是要打印东西，并且在下面要给它带掉的，对吧？带掉的 ，OK。那咱们在这里呢就直接使用这个 dd 函数。dd 函数，那就能把下面的这个内容给它输出出来，是吧？咱们刷新 ，OK， 那这个内容没有变化。好，那如果说咱们需要看到下面内容，同时要输出咱们这个调试的结果呢，那咱们就用 P 函数，对吧？那这两个函数呢，就根据咱们不同的场景呢去自由的选择。好，我们来刷新。OK， 我们现在看到这边有一个输出的结果，同时下面视图渲染的效果呢也是能看到的，那方便咱们去对比。好，那咱们再回到这个 dd 函数这里。那我们来刷新一下啊，这个肯定还是以前那个效果，是吧？那这输出的一个数组，但是我们比如说这一个 date 它不是一个数组，它是一个false， 是吧？是一个布尔型的 false。那这个 false 这个情况呢，虽然说没有直接这样赋值的，但是很多时候，比如说返回值啊，它返回就是 false， 对吧？那这种情况呢，咱们还是比较常见的。好，我们来刷新一下啊，刷新，发现什么都没有，是吧？我们查看一下源码。源码里面就2个 PRE 标签，那这个什么都没有，这个显然不太好了，对吧？那这个 false 是一个布尔型的值，那咱们直接在这里输出一个空呢也不太合适。其实要输出这个布尔值呢，咱们还有一个函数，是吧？那就是 var_dump， 对吧 ？var_dump 能够输出咱们的这个数值和类型。好，咱们来试一下啊 ，var_dump 打印这个 data， 我们来刷新一下，刷新，我们就发现它是布尔型的 false， 对吧？那也就是说这个 var_dump 函数呢，比咱们当前的这个 dd 函数要好用，对吧？好，那但是咱们说这个 var_dump 函数呢，它也比较麻烦，这个要写的东西也比较多，而且咱们要把下面能不能及时的，而且咱们要原样输出呢，那也会比较麻烦。好，咱们把这个先去掉。那咱们现在说使用 var_dump 能够改善这一个函数里边的缺点，对吧？所以说咱们回到这个函数里边，那这里边咱们使用的是 print2 是吧？所以说它打印出来是空。那咱们把这个 print2 呢换成 var_dump， 那这个看能不能达到咱们的效果。好，我们来刷新一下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咱们要的一个效果。那如果说咱们把这个给它回去，给它变成一个数组，在这里，对吧？好，赋值进去。OK， 那现在咱们打印这个用 dd 去打印这个 date。好，咱们来刷新一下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咱们想要的一个格式，对吧？好，那这节课呢其实很简单，咱们就定义了2个函数。一个 P 函数和一个 dd 函数，那为了适应咱们不同的这个场景需求，所以咱们定义了2个函数。那定义这2个函数的目的呢，就是方便咱们后面学习以及这个开发项目，对吧？好，那这节课就讲这么多。那大家下去之后呢，先去定义这2个全局的工具函数，然后引入到咱们项目当中来。好，那这节课就讲这么多。课程相关资料可以到成华编程社区下载。再见。